格位还有句子到底是什么呢？我今天可能会稍微讲一下，然后会讲一下那个凡纳这个词哈，凡纳这个词它的词缀有多少个哈？好，我们来看哈。那如果你有什么问题，你就打断我哈。词，好，那词呢有词缀，然后句子呢有格位，好，所以我今天大概会讲这些东西哈。那很多个很快就会讲过去啊，带过去。好，格位词缀哈，词大概是以这3方面为主哈。然后格位词，一般我们来讲，我都有讲到这个乌咕嘟努哈，乌咕嘟努就是指示格，然后人称格呢就是指示代名词啊。我们等一下很快的带过去就好了哈。格位词这边呢，我加了一个叫动词格哈，动词格。奇怪，我没有办法让他们加入啊，麻烦了。好，不管了，滑到哪里？滑到哪里？往上拉，人的地方往上拉。好，人的往上拉，然后呢？全部结束。好好好，OK，好，在这里哈。参与者这个地方哈，好，OK。好，不好意思哦，那个因为那个阿兹固他没有开那个原本我们设定的哈，他可能有事哈，那就现在是用我自己的那个会议网址哈，就是旧的哈，那没有关系，我们时间到我们就休息哈。好，那我这边要讲的就是动词格哈，动词格大概很多人没有听过这个哈。那主格我们大概都知道，临属格、受格哈，主要是这些。那为什么是动词格呢？因为它是动词哈，而且都是在前面，在句子的前面哈，所以我把它称为动词格哈。嗯，那格位词呢，就是有这4个哈。我们一般讲的大概就是主格、受格比较多哈，主格、受格，当然也有临属格哈。那临属格，那我要讲的就是这4个格位呢，呃，我不太听，就是没有人讲过这个部分哈，就是说我们阿美语到底是什么？我们阿美语的记法结构到底是什么？后面我大概会讲一些哈。那就是因为我们阿美语是以格位为主啊，估在记法结构里面，估就是最大哈，估最大。就算你有嘎固给大什么这些词哈，但是有估后面那个词呢，当然它还是可以是主词，但是它就不是最高的这个地位。估在我们记法结构里面是最高的最高的哈。所以那个人称代名词的主词可以在估的前，也可以在估的后面这个句子我之前也分享过哈。所以我们阿美语呢，真正来讲是以格位为主哈，以格位为主。估的前面呢，如果只有一个词，它应该是动词；如果估的后面只有一个词，它应该是名词。你就先知道一下这个概念哈，这个概念。那当然，指示代名词它有分单数、复数哈，比如说这这些、那些。那因为拉跟呀呢，因为是看不见，所以就不在乎单数、复数，也可单数，也可复数哈。这个可以在句子上去分析。那以上这个是格位词哈。那人称代名词哈，现在讲的是人称代名词哈。那有第一人称、第二人称、第三人称哈。第一人称、第二人称大概没有什么问题。好，嘎固哈，吉大、嘎密、吉数、嘎木所有格
临属格受格哈，所以我讲的是格哈格。那第三人称比较麻烦哈，第三人称受格呢其实也有这个嘎古阿难啊，吉达阿难、嘎米阿难、吉苏阿难、嘎姆阿难也有啊，也是一样哦哈，也是只要后面加按呢，基本上它就是受格哈，就是受格。那第三人称呢，我们这边可以看到哈，很多吉伊拉、金拉、吉米拉、吉尼拉、吉拉，哈，有主格、所有格、临属格、受格，所以这边的临属格，你看到有努的，好，有努的，有呢的，这个就是我比较强调的，呢是词缀，努呢，它是一个单独的格位词，就是我讲的这个，这个哈，努，它是一个单独的词，呢呢，它是一个词缀。就像鸡也是一样的哈，它是词缀，是不一样的概念哈。这个鸡那我们现在看到很多很多金辣的鸡它是没有分的，但是很多吉伊辣的鸡啦、吉米辣的鸡呀，它却是分开的这个就是不合适不合适包括这个尼伊辣的尼哈，或者是吉伊拉案的受格案呢好像没有分，但是鸡它是分开的就类似这种哈，那就是说这种呢，它是一个格位，但是呢，它又是一个词缀又是个词缀那所有格在这个地方都是一样那这个是第三人称的单数光是单数就这么多。那问题是，到底哪一个词是人，哪一个词是植物，哪一个词是动物？哪一个词是没有生命的？这个部分呢，并没有说明的很清楚就是已经是混淆了混用那现在列的比较清楚的，应该就是新版的那个阿美圣经，还有这个应该是吴明义老师的那个，大概会比较清楚比较清楚。好，再来这个是复数复数扎伊拉、张拉、扎米拉扎尼拉、扎拉这个可能特别是拿拉，可能你们会看不到。杂乱呢，大概也很少会看到会看到那理论上这个应该就是应该不是动物，而是没有生命的东西没有生命的东西好，这个是指这个人称代名词人称代名词。好，我们过去所讲的大概都是词缀词缀。那我们词缀的类型也蛮多的词不是只有词而已，它有词缀，而且有前词缀、中词缀、后词缀叠词那叠词又分我讲的这个首音节重叠跟双音节重叠那叠词又分这个叠音词。什么叫叠音词？就是两个音节结构是一模一样的，比如说少少稍稍类似这种词，前后两个音节都是一模一样的，叫叠音词那叠音词通常是非常古老的非常古老的词汇叠音词。好，那什么叫词呢？基本上在我们阿美语来讲，什么叫词？就是它能够独立在句子上应用的，不论是加了词缀或者是没有加了词缀的词，而且这个词呢是有它的意义在有它的意义在那以我们语言
语言学的这个概念来讲，词呢，基本上有实词跟虚词。那实词跟虚词呢，有些在阿美语大概是没有问题，但是有些不一定，哈，因为我们是黏着语，哈。那一般来讲，这个都是从这个曲折语，哈，曲折语就是拉丁语、英语这些语言所界定的一些名词解释，哈。那有些也不一定在中文上可以解释，哈。就是说语言学这个东西绝对没有那么简单，哈。不是说这样解释就完全都能够解释得通，好，因为后面我会有一个表格哈，那是一个普遍性的一些差异哈，所以实词哈、虚词这两种哈，实词跟虚词两种。一般来讲，这个我们的虚词呢，可能又跟他们不太一样哈。那一般来讲，就是说实词就是什么名词、动词、形容词、数词、量词、代词副词、拟声词、叹词，我把它列在实词里面，因为它是有实际意义啊。或许它没有也不能说没有语法功能哈。那虚词呢，主要是连接词。那连接词有些连接词是有意思的哈，当然它是个转折语，好，还有这个格位助词哈，格位助词。就按了全部接受。好，我们从这个词来看哈，词缀或者是根词或者是词根哈，我这边有列了哈。一般来讲，我们今天可能就先有讲一些名词、动词、形容词哈。那理论上来讲，我们阿美语哈，是个很古老的语言哈。越古老的语言，它的词性呢，就越复杂哈，越复杂。那一般来讲，我们大概是以名词为主哈，名词变动词，那名词可以变形容词，好，那动词呢，形容词它可以变副词啊，大概是这样子哈。好，那我们看词根根词，什么叫根词？比如说发那，发那就是词，但是呢，那呢，那就是根词。那什么叫根词？就不能直接在句子上用，它必须要加词缀。可是我们知道这个发那这个词呢，我们不认为那个发是词缀，好，那实际上它其实是个词缀，好。所以词根呢，我就把这个发当成叫什么词根词缀，词根词缀，因为它本来就是词缀，好，那真正的根词就是那这个词，好，所以发那本身就可以直接用在句子上，但是它是名词，名词，好，所以它不能当做是知道或者是明白。你要加妈之后呢，才能够变成是知道，好，才能够变成是明白。发那的话，它就是名词，它叫知识或者是学问，好，所以是名词。好，那我们看一下，那什么叫词组啊？A 的词组，我们后面也会讲哈，这个三个词组哈，R 词组、都词组跟 nu 词组。好，比如说 A 一沙麻烦爱等不到，最懂的人沙，这个沙就是最，所以这个词如果是发成最的话，它一定是形容词形容词，形容词才有可能是最最高级一般级比较级后面大概也会讲到在形容词的时候会讲一下
所以萨玛凡爱代表最明白的人，最会的人，哈，叫萨玛凡爱。那都词组呢？米巴西凡的爱都说话了。所以你看，如果一般用都的话呢，如果前面是动词，好，前面是动词，后面是名词的这种都词组呢，它一定是什么？一定要及物动词，好，及物动词。也就是说，如果是动词后面有都，它就是及物动词，因为要说明，好，米巴西凡的爱多曼难都说了，啊，就是古曼都包利，古曼吃什么？要说明包利吃香蕉，好，这个就叫及物动词，好，有没有不及物动词？有，好，有，好，好，什么叫不及物动词？比如说米夫定，米夫定，你就知道是去抓鱼啊。所以这种词就叫不及物动词，好，所以你可以自己去区隔一下哈，哪些词可以是，有的是可以是及物，也可以是不及物哈，那有的是只能是及物，好，好，比如说努词组啊，那努邦扎属于阿美族的知识，啊，比如说这个欧利布努邦扎属于阿美族的文化，努乌的，哈。所以我们讲词组呢，大概是属于这三种词组哈，属于这三种词组。好，阿词组、都词组、努词组哈，努词组。那今天我大概会围绕在凡纳这个词上面哈，我后面的这个资料我列了很多有关凡纳的这个词缀，好词缀非常多哈。那可能没有办法全部讲完哈，没有办法全部讲完尽量了哈。那我们先看一下什么叫名词哈。名词呢，就是人嘛，事物、时间地方或者是方位处所就是方位了比如说人嘎造哈，嘎布就是一群人把喜欢的爱教导的人米迪利赖，读书的人或写字的人都叫米迪利赖哈事物，比如说干标大，干标大就是电脑巴利令汽车、车子，被巴西方的案要教导的东西要教导的事情那发了作案心里已经想好的事情或者是理想心里已经想好的一件事情或者是想法那发了作案再来是时间嘎张拉汉，它是个季节安努基拉明天巴巴正马拉大的早上马德尼现在耶夫尼待会这表示时间地方处所台湾嘎林过花莲迪尼在这里爱远方远处方位瓦利地嘎杠上面兰路下面嘎要前面嘎过的后面拉鲁马里面巴布大的外面这个都是指方位所以这些都是属于名词性名词性好，那我们看一下动词，什么叫动词？其实我们的这个句子结构呢，重点的就是动作那一般被受指的大概都是名词好表示动作、行为、心理活动存在、变化、消失比如说什么 binang binang 就是行为哈拉邓想法心理的活动伊拉有就是存在伊拉阿瓦我们在阿美语都是动词存在不存在法律变化改变拉到消失比如说有关行动的罗马嘎走路
米等你去听，米能能去看，米能让去学习，米他的梦去做事，好，米能让啊去阻止，好，就是禁止哈。心里的马乌拉喜欢，所以你看喜欢，我们爱跟喜欢一定是妈，不可能是咪呀，就是已经是发生了哈，所以这个概念跟这个中文不一样哈。好，马因德恨，好，马达到怕，想念，好，马伊勒，希望，米奈奈，马绕绕，担心，马比列，啊，厌弃，就是挑掉，就是不要了，讨厌，再来就是伊的爱就是现在存在的马法利姐姐是改变了，马拉道消失的，马东尔增加，这个马拉咪咪爱变成缩小当然有这个词是很多的马巴代死亡所以这个都是属于发生的发生的或者是存在的所以我们有很多妈的词汇呢，大概都是跟发生、出现啊有关系有关系，就是有有的时候呢可以用，你可以是用伊拉，也可以是用妈或者是鸡这些词缀实义动词实义动词啊，那实义动词呢不一定是巴不是巴哈燕不哈燕那有的方言叫不害巴害不害巴害不害都有巴干曼嫩让他怎样巴比曼安嫩叫第三个人做什么阿鲁木镇要求梅隆沃子呢是自己去龙木镇呢不一定是自己雷莫厄顿要告诫要告诫，但不一定是自己好，所以这个又牵涉到 me 跟 n 的差异me 跟 n 的差异。那一般来讲呢，所以我们的动词词缀很丰富一般能够 me 呢就能够 n 一般能够 n 呢就能够汉大概是这个概念再来就是判断或者是意愿那判断就是是或不是嘛好或不好好，含义就是是，可是这个是呢，看看我们待会这个是跟我们这个中文的是呢又不太一样那我们的这个含义呢是答应，并不是是不是的是我是学生，不可能是这个是含义不是，所以这个不一样所以中文的是呢都一样，可是阿美语的是呢不一样我是学生米迪利代干过米朱他代干过，不可能是含义什么不可以所以这个是答应的，答应的是，所以很多东西就是说这个概念是不太一样的比如说哈拉德马正马阿爱嘎嘎嘿哈哈嫩要这样迪目录当然这是我的方言，迪目录就是赶阿恩要拿类似这些动词再来就是趋向方向的呆腻呆腻那我这边还是要说明一下，因为现在的文字是这么写那我只要让你知道，这个搭是一个词缀，它叫趋向词缀
所以一逆就是在这里，一逆啊，一就是在啊，这个一是在啊，逆就是这啊，一逆就是在这，搭一逆哈。当然我们现在都已经念成搭一逆了哈。那其实它是3个音节啊，但是已经改不了了哈。那我只是要让大家知道，搭一逆就是趋向在这里就变成是来，搭一拉，一拉就是在那里，一在拉就是那，在那儿，趋向在那就变成是去啊我们的这个构词是这么来的哈。好，马萨达，好，马萨达出去。那我们可能听不到米萨达啊，你去问看看什么叫米萨达哈。大概你们很多人没有听过米萨达这个词，都是马萨达哈。好，鲁木瓦，鲁木瓦起来没有问题哈。马鲁格伦下去哈。那下去又有分马鲁格伦是什么？下去是什么？马鲁格伦也可以是下去，从上面下来。好，那马布也可以说是下来哈，不太一样哈。好，过来呢可以说是呆逆，所以呆逆跟呆逆有什么差别哈？有什么差别你自己去思考看看哈。就是我们的音为什么会不一样哈？好，再来看这个形容词哈。那我刚刚有讲到形容词有分等级哈，它有级的变化哈，级哈。那马嘎巴亥漂亮的，达达马嘎巴亥很漂亮，也可以说是非常漂亮，但是不是最漂亮。沙马嘎巴亥才是最漂亮哈。所以马嘎巴亥它就是一般级，达达马嘎巴亥呢就是比较级，沙马嘎巴亥呢就是最高级哈。所以这个形容词的等级呢有分这个一般。这个比较级，是最高级最大概是这样子哈。就是形容词它的等级大概是一般级，就是比如说马嘎巴亥达达马嘎巴亥它就是属于比较级，比较很也可以说非常，但是不是最如果是最的话，一定是沙一定是沙。那在文章上面呢，你可以去看看哈。好，形容词。那一般来讲，形容词呢，它就是形容什么？形容一个东西，比如说一只金表所以表这个表手表的表这个字这是少了一个金表嘛哈，都给again again 都给again 就是金。那这个词组也是可以改的哈。那我是按照字翻，只在 again 都给一只金表所以这个金呢，这个一呢是数词again 呢表示在形容这个手表是金的，黄金的黄金也是名词，但是呢，它在这里是当形容词所以这个就是我们要去了解一下去了解一下就是说很多名词呢可以当形容词那一般来讲当形容词大概就是爱了爱后面加爱如果按照我们阿美语的话是什么？正常来讲，金手表叫乌乌努就要这样，标准应该是乌努金麦不必是属于金的手表是属于金的手表所以这边就乌努金都给乌努金麦都给老实讲，这个
可加可不加哈，可加可不加哈。好，我们看下一个，比如说这个多云的一天，啊，多云的一天，啊，马乌赖啊，罗米啊，那我悟的是什么？我悟的是云，云是名词，好，马乌赖。那这个重点就是一定它要加妈，哈，马乌的啊，马乌的古鲁米啊，啊马乌的古鲁米啊的话很麻烦，那用估的话就麻烦了啊。好，多赢的一天，所以这个字哈很麻烦哈，就是如果是这样的，它叫词组哈。好，如果是这样呢，那就很麻烦了哈。那这个解决的方法呢，第一个，妈呢，基本上它就是在我们的概念，它就是属于动词，不论它是什么啊，动态动词或静态动词。那一般来讲，都是属于会偏向是静态动词，因为是发生嘛，啊，它的重点就是要发生。所以我们前面讲到动词，它是属于发生的一种概念。所以马乌赖啊，这个句子结构是成立的。马乌赖古鲁米安，天气怎么样？多云。那问题是，你看这上面这两个句子，上面叫词组，啊，这个叫词组，也就是我讲的什么？我们是以格位为主，哈，这个叫什么？这个叫句子。所以这个是什么？这是阿词组，这边有估，它就是句子了，啊，估的后面就是主词，所以天气，啊，天气多云的，或者是你前面可以加无，哈，马欧赖前面可以加无。好，那这边的关键就是呢，它是词组的概念还是句子的概念？啊，不论是加乌不加乌，哈，都行啊。因为乌它在这里呢，你也可以翻成是，你也可以翻成什么？强调、指示、指定，啊，也可以不用翻，哈。那这边的关键是什么？我握的是名词，我罗密亚是名词，可是呢，加妈之后呢，它就变成是形容词，因为它要修饰名词，好。那一般来讲，名词，好，就是形容词，它可能是形容词，哈。特别是我们在千词表里面，哈，很多形容词它必须要加妈，或者是加爱，它才能够变成形容词，啊。我们很多在上面显示说它是形容词的词呢，它必须要加妈或者是加爱，才能够显示出它是形容词。比如说，我打个比方啊，这个天气很热，啊，天气很热，我看他的文章是这样子哈，啊，法式古鲁米案这个问题在哪里？法式是什么？估的前面，法式其实是名词哦，它并不是形容词，好，所以这个文章上面常常出现这种句子哈，估的后面是动词主词没有问题，那问题是法式这是什么？它还不是啊，好，我给它颠倒哈，我把那个法式摆在估的后面。
看哈古阿古发热，所以这个发热字是什么？它叫热度。你还不能翻成是温度啊，温度有分热的跟冷的啊，这个叫热，热的程度啊。啊，如果是热的程度，你看那在别的语言它是副词，很麻烦，在这里是名词。好，哈瓜多少？好，哈瓜爱。好，所以发射呢，其实它是名词，所以上面这个句子是有问题的。好，要解决这个句子呢，就一定要加什么？加爱。啊，就是我讲的。好，爱呢，它就有动词的词性，发射带过了没啊？好，发射带过了没啊？这个爱就是有动词的词性。好，那我们现在很多的文章可能会出现这种问题存在。好，那你加妈的话绝对是没有问题哈，但是你在这个句子上面不能发射，哈啊不行，好，只能是发带过了没啊？好，你可以重叠哈。好，好，这边我就先带过了哈。那我这边谢谢。好，你说上页那个部分，形容词吗？还这个请教老师哈，那个 AY 那个后缀 AY 后下一句，老师有听到我声音吗？有啊，是这个吗？一吗？形式一还不是，是二？上面马欧来啊，马奥的，哦，马奥的，哦，哦这里，哦，对哈，就这里啊，这个部马奥来，分哈，嗯那个 AY 哈，在我的理解哈，可能有三种状况，好，一个是形容词的 AY 后缀，帮扎赖，好，还有一个是指指指人呐、主米没错，盖亚名词，名啊，词，名词啊，还有一个就是动词哈，还在进行，那个 AY，没有错，是不是这样解释哈？因为这个 AY 我也是我下午我有看老师的讲义哈，因为有那个词组米加拉呆阿瓦猪哈，一想我说那个 AY 在做动作的时候，马拉好盖好嘎哥，我正在吃马拉好盖好嘎哥，那个马拉好是动词嘛，AY 是不是还在进行？所以我会提出这样的一个疑问哈，请教老师，那个 后面的 AY 是不是形容词的字，那个的，或是什么名词哈？第二个，第三个是动词正在进行的一个状况啊。以上请教老师。好啊，就是杜贡老师讲的，你完全正确，怎么讲哈？啊，当名词的时候一定是人，弥福丁爱。好，我们就讲这个词哈，弥福丁爱。老师没有声音。我还没有讲话，好，好，弥福丁爱，好，那你看就是说弥福丁爱这个词，它可以当动词，可以当名词。问题是它在哪里？它的位置在哪里？在估的前面吗？还是在估的后面？这个就是问题啊，就是为什么我讲说我们是以格位为主。好，比如说我讲很简单的了哈，
好，这个词你看基本上一模一样哈，我给它放大好了啦哈。你看米夫丁爱过米夫丁爱这个句子通吗？没有问题哦，因为为什么？孤的前面它是个动作啊，正在打鱼，谁正在打鱼？渔夫啊，人呢？啊，所以我会讲说，孤它就是一个在句子结构里面它是最高的地位，以它为中心，前面后面。好，米夫丁爱过米夫丁爱。好，我们姑且不论说这个在口语有没有通，但是这个句法结构是对的。为什么？因为米夫丁爱是孤的前面，米夫丁爱它是正在打鱼，那孤的后面呢，它是名词，它是打鱼的人，它是人，所以它是名词。好，所以基本上，好，这个爱呢，特别是名词跟动词，是以孤为中心，然后它是在前还是在后？好，那形容词呢？如果是形容词，表示它后面是什么？它是形容人呢、啊？那所以说它可以是一个尼夫丁阿当上打鱼的人，所以你看它是什么？它是名词演变成动词，动词然后再去解释。好这样解释可能不行哈刚刚爱哈刚刚刚刚爱安娜哈红色的花哈刚刚啊安娜不通，刚刚啊安娜是不通的哈，一定要加爱就是我讲的形容词呢哈，等一下哈。好，那个立明有没有要讲话？立明没有哈？立明要讲话吗？有没有？没有哈？没有我就继续讲了哈。好，所以刚刚阿哈娜是不通的，要刚刚爱阿哈娜就是从这里就可以知道说名词、动词、形容词哈。特别是如果说你看这下面下面这个发是带古鲁米哈如果说是发是古鲁米哈是不行的，一定要发是带古鲁米哈因为它没有动词的词性它没有动词的词性，要加爱，它才有动词的词性那就这个词呢，就先简单这样带过了哈。那待会呢，如果我们还有时间，我们也可以再针对这种词的概念特别是爱这刚刚独贡老师讲的完全正确。为什么名词的时候它应该是人动词的话表示正在进行。那形容词，那我等一下会讲到刚刚要讲的时候那个独贡老师就提出这个问题因为大概没有人在讲什么形容动词这个词形容动词这个词。好，现在就是要讲这个词形容动词。那形容动词目前有讲形容动词只有日语那我学了一些日语，而且刚好我也知道形容动词那形容动词形容词有分这个在日语有分一形容词跟拉形容词一形容词拉形容词。那一形容词就是真正的形容词，那拉形容词就叫形容动词那它这个形容动词呢，很像动词很像动词好，那所以说这个词呢，理论上可以对应到我们阿美语就是说后面我也会讲到这个，其实我们很多的词性呢，它并不是就像法式，在别的语言它是形容词，可是在阿美语它不是，它是名词它是名词。
哦，它一定要加爱，它才能够变成形容词哈。这是我这边跟大家讲的不太一样，好，就是说在这里哈，形容词它要变形容词，它一定要加妈或加爱，啊，那不一定，这还很麻烦，哈，很麻烦，嗯，所以你可以去了解一下我们现在签词表上面列的一些形容词，哈，有些只能加妈啊，你能加妈大概就能够加爱了。有些呢还你不能加妈哦，只能加爱哦，只能加啊哈。好，所以是这个样子哈。啊，那个阿志顾刚刚有讲说，就是因为他在学校考试哈，他就没有弄哈，跟大家说抱歉一下哈。所以这个呢就是我自己的那个路径的入口了哈，所以就变成是我自己在操作哈，这就是比较麻烦的地方了。所以只要大家进来，我都要按一下哈，那就会耽误这个哈，所以就跟大家说抱歉哈。我这边再说一下啊，就是说形容词很多的形容词哈，它一定要加妈或者是加爱基本上就这两个，它才能够变形容词。如果没有加爱或加妈的话，它是名词，就像这个哈古爱古发的哈，哈古爱古行闹都一样哦，它都是名词哦，因为它是热的程度一做爱古拉嘎迪苏一做爱古拉嘎迪苏。你走到哪里了？那个走不是是走的这个距离哦，那个叫走的距离哦。一拽读古拉嘎一书，好，那个你看我们看这个词它是名词它并不是动词。好，那动词呢反而比较复杂，因为动词它可以附加的词缀更多不是只有像形容词是妈跟爱所以动词更复杂。me 我们刚刚有讲到 me 好 n 好什么的更丰富更丰富。好，所以基本上我们的词呢大概是名词，然后再附加什么之后才会变成形容词或变成动词特别是这个哈古爱古发的，你看那个发的，它是热的热度、热的程度、温度、热的温度哈古爱古行闹冷的程度如果你讲程度呢，它在英文、中文它叫副词，可是，在阿美语它是名词这个就是不一样的地方。包括这个拉嘎也是一样，走的距离或者在哪里走到哪里去了，走到的程度或者是距离，所以那个拉嘎的呢也是名词并不是动词那你要加咪、加妈、加按加 n， 它才会变成是动词或者是鲁玛嘎它才会变成动词的词性这个就是应该是我们今天要强调的重点了好回到这里了就是我讲的发射古鲁米这个句子是不行的不行一定要加动词的词性动词的词性就是这个爱这个爱所以爱呢基本上有3个范畴它取决于位置，就是在孤的前面还是在孤的后面米夫丁爱孤米夫丁爱毛毛害孤毛毛害都一样孤的前面就是动词，孤的后面就是名词。那名词的话就是人米夫丁爱阿当少所以
这个弥福丁爱呢，我们刚刚有讲到弥福定呢，可以是这个动词，也可以是名词啊，弥福丁爱，好，弥福丁爱啊，好，好，再回到这里哈，日语哈，形容动词哈，确实，这是一个很特别的了哈。那就是我刚刚讲的形容词，除了加妈之外呢，它要变形容词，除了加妈之外，要不然就是变成是加爱哈。那我现在可能没有办法跟你讲说哪些词啊，因为我没有准备了哈，没有准备这边就是给大家一个概念哈，就是说我们的语言呢是不一样的哈，特别不一样在哪里？就是我们的词，我们的构词类型跟中文不一样，跟英文不一样，所以就是因为不一样呢，有时候我们的词性就会很复杂哈，很复杂。那基本上呢，大概是以名词为主哈，以名词为主。就像刚刚讲的那个拉嘎，你看它其实是名词，包括感恩，感恩都是名词啊，感恩这个是名词啊，我们按才变成是什么动词？哈，感恩米感恩米感恩，古玛恩感恩感恩哈，那么感恩就被吃，所以基本上它可以加米，可以加恩，可以加汉当然可以加妈妈哈，所以如果说你是甘奈呢，不行甘奈不行古玛恩奈好，古玛恩奈可以米古玛恩奈也可以米甘恩奈也可以就是甘奈的话，光加爱呢也不行就是说我们会有一些限制会有一些限制。好，那我看一下今天跟大家抱歉一下这个时间有一点 delay 那我们因为我这个是有时间限制的有时间限制，就会有这个问题在时间到它就会停，因为这是我个人的，它不像那个阿兹固，它是用，好像它是用学校的就不会停，所以我这边呢就跟大家讲一下我们就休息10分钟，休息十分钟呢，你应该不用这个，等一下看如果说没有了，我们再重新进入我们刚刚的那个好不好？刚刚就是我刚刚让大家进入的这个入口好，这个我可以讲话吗？不行，好了，没关系了，我们就这样子了待会如果这边有停掉的话，你就再重新进入重新进入就好了好不好？那我们就休息一下，我们一定8点10分8点10分8点10分我们再进到群组上课好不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如果停掉你再重新登录不好意思因为它的时间就是1个小时左右好，不好意思，休息10分钟我们到8点10分8点10分。